是鱼边，我们这次来到三星总部来开箱啊！猜猜为什么我们这次来这里呢？因为这次三星来了一台相当前卫的冰箱，它可是集结了三星 AI 智慧大成，非常厉害的哦。走，那我们一起看下去。没错，我们要来介绍的是三星旗舰冰箱 RM90F6411WTW， 低调极简的风格与坎路式的设计，让这台冰箱可以完美的融入环境，搭配上9寸的全彩萤幕，轻松掌握库内的食材状况，重新定义了什么是智慧新生活。大家一定很好奇，冰箱是怎么掌握食材状况的呢？到底智慧新生活强调的是什么呢？答案就在这里啦！它内部有一个非常厉害的智慧摄影机哦，可以每次记录下你放进去的食材，每次拿放都会有记录，还能透过门板萤幕设定该食材的有效期限跟到期通知，放置门板的瓶罐调料，可以透过新增的方式来做记录，简单一块面板搞定一切。当然，这块荧幕不单只是记录这么简单哦，甚至还可以即时上网查询食谱、观看 YouTube、播放音乐等超级方便的功能。它就像是 iPad 一样，同时它还能控制家中一切具有 Smart SYNC 的三星智慧家电产品。那您在厨房忙碌时，可以直接透过这个荧幕开启家中设备。这对于容易健忘的鱼边来说，不用在下厨时一直进出厨房，超级便利的。再来，我们要来谈谈三星的另一项技术啦。大家也都知道，冰箱越大，在开关门的时候越耗电。三星针对这个情况，开发了不锈钢锁冷板跟晶片制冷技术，来让整个冷藏库可以在每次开关门后快速的降温，达到理想的冷藏温度。还可以开启 AI 智慧节能模式，会比一般大型冰箱来得更省电哦。上方更有内建 UV 除臭滤网，可以有效降低冰箱内食物的异味，保持内部的清新，让你不会再觉得冰箱老是有臭味哦。另外，它也拥有独立的保鲜室，提供3种切换模式，依照食材的需求调整最适合的模式，保存食材，确保食材的新鲜度。当然，智慧新生活不能只讲到这台冰箱的智慧功能啦，让我们来说说这台冰箱如何带给我们新的生活机能吧。除了一般手动开门外，它还有个轻触自动开门功能，更可以透过语音的方式来帮你开门，而且开门的方式是自动帮你展开到最大。当你采买东西腾不出双手时，此时有这个功能就非常的方便咯。冷藏室内部相当宽敞，层架是经过设计，可以弹性运用，而且里面的空间有种让你感受到一点点的刻意感，让你不自觉的会想把食材东西放到正确的地方、正确的位置，慢慢的改变你的生活使用习惯，更慢慢的融入一丝的刻意改变，让这冰箱不再单纯只是一台冰箱，而是升华成了智慧生活。这也是这台冰箱的目的，透过便利的智能操作与人性化的设计，慢慢引导我们去享受科技与生活。那这台集结三星心血与新科技的冰箱，我们就介绍到这边啦。开箱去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